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杨幂和邓伦合体上热搜了，在最近热播的综艺《密室大逃脱2》当中，有一段很恐怖的场面，在黑暗当中，一位身穿红衣的女子突然出现，杨幂顿时吓得蹲在地上不敢看，邓伦也是吓得不行。不过为了保护杨幂，他开启大力模式，拖着一动不敢动的杨幂在地上滑行了一米。两个小怂凑在一起的样子很是吸睛，网友都笑称邓大胆与大幂幂相依为命的样子真的笑死了，又心疼说大幂幂还被拖走，哈哈，不知道该心疼谁呢？这画面千玺看了20次，越看越上头了。密室第一季的时候，杨幂和邓伦就是常驻嘉宾，杨幂会撩人，很多网友都知道。在节目中，她对邓伦各种眼神杀狂撩，在不少网友看来充满了暧昧。而且邓伦不但不避讳，也是有含情脉脉的看着杨幂，在危险的时候上演了超强男友力来保护大幂幂。两人在节目中有很多亲密的动作，看起来 CP 感爆棚，也一度被怀疑杨幂和邓伦是不是假戏真做在恋爱呢？不过杨幂被问到是否跟邓伦组 CP 一事，直接否决了，并表示不喜欢别人磕她的 CP， 但她喜欢磕别人的 CP。 其实不止杨幂会聊，邓伦也是个宝藏男孩，在密室里面他不仅对杨幂亲密， hold 住姐也是，魏大勋他都是温柔的叫人家勋的。杨幂演一部戏就会跟男主角产生绯闻，邓伦也是一样，基本上每部戏都能够跟女主角传绯闻，被组 CP。 不得不说邓伦算得上是妥妥的 CP 百搭款了。如果说杨幂是女明星当中会撩的，那邓伦可以算得上是男版的杨幂，撩中高手，且男女通吃。由于他帅气开朗的外表，天然呆萌的综艺感，经常被邀请参加综艺节目。在这些节目当中，邓伦有一种跟谁都能够组成超有爱 CP 的既视感。上李佳琦的节目，含情脉脉地看着佳琦化妆，像男友看女友化妆的样子，网友下评论区大呼太甜了。在《爸爸去哪儿》第五季里，带着小山竹的邓伦表现把这个观众都给羡慕死了，好想有个邓伦式的哥哥，带着小山竹一起做饭，看的小山竹是一愣一愣的，还给小山竹给洗脚，把小山竹照顾的是无微不至。李沁来到《爸爸去哪儿》才看一节，就有人磕上了他和邓伦的 CP， 帮忙搭理头发呀，夹菜呀，接背篓呀，各种体贴照顾，这在观众的眼里那就是无法抗拒的了呀。和岳云鹏一言不合就亲上了，还亲了多次，这两位看起来不搭的人也顿时有了 CP 感，黏着吴磊像是个舍不得弟弟的哥哥，他喜欢张韶涵，有机会偶遇啊，就开心的像个孩子，还疯狂的向周围的人安利偶像唱的歌。录制《我是大侦探》的时候，第一次近距离看到自己的偶像，他在台下激动的快要哭出来了，妥妥的迷弟啊！这样一个会撩会表达爱意的大男生，出道也十几年了，但是甚少传出他跟这些女明星的绯闻，只有一段跟金晨的恋爱曝光过，那段恋爱他也是十足的暖心男友，被拍到为金晨披外套、理衣服、深吻。深拥他分享生活体验，取名陈书被解读是给女友写的情书，分手之后到现在微博也没删呢，至今他也没说过金晨一句不好的话，分手后互不干扰是最有成年人该有的体面了。那么邓伦的出身在军人家庭，18岁的时候成绩不太好的邓伦终于就下定决心为自己找了一个方向，那就是参加艺考。考入上海戏剧学院的过程比想象当中要顺利得多，甚至有些意外，他本来呢只是想要跟着其他同学试一试艺考，自己去考上了。大二的时候拍了部琼瑶戏《花非花雾非雾》，也是他第一次与杨紫合作，这部戏他与杨紫都没有火起来，但是他和杨紫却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。杨紫热爱表演，给了他很多表演上面的建议和信心，他渐渐地爱上了表演，这一爱就是深爱。他说过，演戏对于我来说是一件非常过瘾的事，从我的本心来说那就是非常喜欢表演，所以不管塑造什么样的角色，只要是在拍戏的过程中或者在拍戏的氛围里，我就觉得很开心很过瘾。在大三的时候，他得到了《白鹿原》这部史诗巨制的剧本，出演里面比较重要的角色陆兆海。他每天都要爬上一片荒山，温度是-10几度，全身喷满了血浆，湿冷湿冷的。邓伦觉得这不够，他每次开机前啊，都要抓一把泥土抹在满是血浆的脸上，拍完回来，戏服里边能倒出半斤土。他最怕的就是导演喊一条过，因为一场戏，邓伦往往会想要好几种表演方式，找到最好的一种。拍完《白
来陆源他还反省自己不够拼，拍了很多电视剧一直都不够火，直到碰到了和杨紫演的《香蜜》，里面深情续缝终于是火出了圈。在之前呢，他也经历了多年的接不到好剧本，到处奔走试镜，担心不够钱交房租的生活。没有谁不经过努力就能够随随便便成功，明星也一样。92年出生的邓伦不是传统意义上那种标准化浓眉大眼的帅，但是却十分的有个人特色，让人容易记住。现在也已经28岁了，正在奔三的路上加速行走，但是从他的身上却看不出一点关于年龄的焦虑感。他算得上是小鲜肉，但是却没有那种刻意营销人设的感觉，充满着没有雕饰的少年感。他虽然火了，但是依旧踏实努力，正如他微博简介上写的，好好做人，认真演戏。七七最欣赏的还是他身上干净的少年感，开朗但是不张扬，上进不激进，善良不刻意。他一路走来不夸大自己所受的苦难，反而常常觉得自己是人生的幸运儿，有一个完美的童年，既有过好好学习家教严格的时候，也有过每天撒欢和朋友们小玩就玩的日子。生活中他又是个温暖的大男孩，朋友的婚礼他在忙也抽时间去做个不抢镜的伴郎，工作上无论是什么角色他都认真对待，谦虚踏实好学的完成每一个角色，基本上每部戏他的演技都是可圈可点的。他不炒作绯闻，也不营销人设，到现在人们还不是很清楚他的人设定位，可这就是他呀，一个热爱生活踏实工作的大男孩。也许他现在很幸运，是当红的小生，随随便便就有戏拍，有综艺节目上，但这背后啊，一定是经过了无数的努力。就像他说的，我相信任何一个机遇的获得都不是人的一时幸运，大家觉得别人是一夜之间就红了，可是大家不知道他们在背后付出了多少。这么努力而又温暖的邓伦谁不喜欢呢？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